竹观众，我们现在的位置在新北市府的外面哦。今天一早呢，许多人是觉得这个台风的威力好像还不够大哦，没有想象中的那么大哦。其实呢，现在台风是慢慢在增强当中哦。而新北市长侯友宜刚刚也特别提醒大家，就是说这一次台风的威力并不是重点在于雨量哦，而是在于风力。所以他也提醒大家要在家里面做好防台的准备，尽量不要外出了，也要避免这个掉落物的发生。带你一起来关心新北市召开的防台工作汇报。最重要，我们这一次不是雨量的问题，就是我们的强阵风。那这一次强阵风的等级，可以说我们要严加的戒备。那强阵风里面，在四期的阵风会达到九到十级，四期会达到九到十级，三区的郊区或是沿海会达到十到十一级阵风，所以面对的强阵风的问题，昨天已经再三提醒公务局、农业局以及各区公所，啊，加强像商家的招牌、工地的整个应价，甚至包括吊挂设备要稳固作业。这个昨天我特别再去请我们同仁再去做了解，因为这次阵风这么强，那包括市区、包括郊区。有这些很容易有掉落物的地方，要强力的戒备。好的，新北市长侯友宜也特别提醒大家哦，现在新北市部分地区的阵风已经来到了十一级的阵风哦，现在还不是台风威力最强劲的时候，稍后会越来越增强，而预计在晚间到清晨这一段时间，可能会是风力以及雨量最大的时候了。也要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一次台风的重点是在于强风哦。目前新北市的部分地区的阵风已经达到了十一级，而新北市的部分呢，也特别提醒大家尽量不要前往海边以及山区了，也要尽量避免掉落物。以上是新北市的最新情况，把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